烧酒是饮着醉，孤孤单单一暝过一暝，路边灯火闪闪烁，看着别人人作对，像我是一个人虚伪。阿Sir，听说你会讲菲律宾英文啊？是，这个缘由就是因为我们的工作有时候要去临检那个，看看有没有外籍移工，所以就会去那种外籍移工的舞厅，或者是夜店，我会给吼，他们还会分派系哦，比如说菲律宾的，泰国的，越南的，印尼的，他们不一定。那时候我就在想说，完蛋了，比如说有一位菲律宾人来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跟他沟通，然后我就想到说，以前我大学的时候有去补那个托福。老师有送我一本那个，全球就是比较通用的语言的那个字典。那时候我就是为了求证到底这个是正确的还是不对的，我一直去找菲律宾人。然后他说见面打招呼的话，我就会跟他说开皮干。这是菲律宾的菲律宾文的朋友。对，菲律宾的原来的原住民的语言吧。是，对对对对对对。然后我就发现就是。哎，终于有人会跟我，嘿嘿，老板，他就会这样子跟我回应，表示你讲对了，他才会有反应啊。对对对对对。所以你那本都是这种武林秘籍就对了啦。对，就很多种语言。那你今天要唱什么？今天唱的是杨宗宪大哥的《今夜又搁想起你》。今夜又搁想起你，哈，阿妈来看你啊。海涌想着你，苦底下的相片是人唯一的记忆。不管经过几年，我踮海角也天边，我也是等无你的消息。今夜又搁想起你，一杯烧酒心着醉。孤孤单单一暝过一暝，路边灯火闪闪烁，看着别人人作对，像我是一个人虚伪。谢谢蔡宗敏。